环球大战线深入世界最前线，全球各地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叶思敏。两岸大事、国际政经、军事脉动，深度剖析，打开视野。节目一开始，欢迎嘉宾参与讨论。首先欢迎前立委蔡正元委员。思敏好，大家好。清华大学讲座教授张延廷将军。思敏好，大家好。时事评论员黎建南，建南哥好。大家好。观众朋友，今天节目一开始，我们来关心的是中东的情势。大家现在在看以色列又在发动了这一次的重大攻击。接下来，纳坦雅胡下一步真的要来进攻了吗？我们来看到的是，以色列的国防军在10月1号这一天，正式的将黎巴嫩真主党的军事行动，他把它命名叫做“北建行动”。同时说呢，已经对黎巴嫩南部的目标启动了这些，他说是有限、局部、有针对性的这一种地面的袭击。针对了这些动作，我们来看到《华尔街日报》怎么报道。他说，以色列的特种部队是已经正式的进入到黎巴嫩的南部，展开小规模针对性的突袭，为的就是要摸清目前真主党阵地里面他所有的布防，准备就是在为后续大规模的地面作战来预先做准备。现在看起来，这个战争已经一触即发了。纳坦雅胡派的特种部队进入到黎巴嫩，现在只是小规模的袭击而已，是在为后续全面地面的攻势铺路吗？以色列向真主党会发动全面地面攻势的准备是已经正式的，可以说成熟了吗？将军怎么看？我认为这一次以色列对黎巴嫩的真主党，他会先做试探性的攻击，然后完毕之后，他会做有规模的进入。他是先做试探性，把他的机甲部队，因为这次黎巴嫩真主党，你知道真主党人不多，只有3万多的部队，那其他的只是一般的民兵而已。这一次经过以色列的这种大范围、大规模、重磅的轰炸之后，黎巴嫩真主党在这一方面的有生战力损失蛮多的。那损失蛮多之后，现在它的地面的这种防御的攻势，还有黎巴嫩真正所建立的地障，能不能阻挡以色列的部队从地面上的这种渗透攻击跟一种有规模的攻击？我认为以色列都会审慎的评估。那我认为整个状况是对以色列来看是有利的。第一个，黎巴嫩它没有空军。你要没有空军的话，空中的威胁可以暂时就排除了。第二个，黎巴嫩的这个地对空的防空飞弹在这一方面建制不完整，所以这一次对黎巴嫩的大举的轰炸，以色列在空军这一方面几乎全胜而归，没有这一方面的被击落，也就是黎巴嫩的防空火力相对的薄弱。那第三个就是黎巴嫩比较最强的就是它地面的部队，但地面的部队经过以色列这种大举的破坏，在第一集几乎都摧毁了重要的据点。那黎巴嫩还有剩下多少的据点？所以以色列为了保持谨慎，他先做小规模机甲部队，就是机动还有甲车进入，先做试试看有没有这些战防雷或者其他的威胁存在。那我判断，这一个黎巴嫩对以色列这个小规模的这种部队也不会造成重大的损害。而且以色列看好时机，因为美国总统大选只剩下1个多月而已。那现在以色列知道，美国在这一方面对以色列的约束是相对非常有限的。所以对中东情势的关心，在这个时候是空窗期。空窗期还有1个多月的空窗期，这样子以色列在这一方面可以肆无忌惮的在对黎巴嫩用兵，因为这个时候是千载难逢。等到美国总统大选底定了，这个责任的归属就要很清楚了。新的总统出来，不管是川普或锦丽，都要对以色列有所约束，要不然国际会给予美国压力，对没有去适度的约束这个以色列对黎巴嫩的突击，会造成中东情势的局度不稳，也会影响到区域情势跟欧洲的情势都有可能。所以在这方面，以色列看好了这一点，利用这个时机，这个空窗的时期对黎巴嫩，所以对黎巴嫩进入，我认为它会有2个步骤。第一个，小规模的渗透攻击，小规模渗透攻击如果顺利的话，它会做一个扩大规模的地面攻击，然后会建立的短暂的缓冲区，让以色列在黎巴嫩南部地区的这些居民能够返乡，确实能够达到安全之后，他才会做撤军。我认为这个有点类似在在加沙地区，以色列对巴勒斯坦哈马斯组织这一方面先轰炸，在地面部队进入，最后面要撤离的时间是掌握在以色列的手上。所以在加沙地区，以色列的部队都还没有撤离呢。那同样的，在黎巴嫩地区，
一旦以色列部队有局部的占领，他要不要撤退，那要看黎巴嫩提出什么条件，什么样的保障，什么样对以色列北境的安全有一些承诺，以色列才会以撤军来换安全的承诺。所以以色列在这方面呢，这3个步骤：空中的轰炸、地面的行动，然后以承诺来换取撤军。以色列在这一方面，我想它会复制在这个黎巴嫩的南部的地区。那对目前来看的话，双方的战火对以色列是有利的。好，所以先是小规模的去探敌情，接下来可能会看到的是大规模的地面攻击，尤其是在美国总统大选之前，我们都要来特别做关注了。虽然以色列国防军声称这一次行动不会占领这个黎巴嫩的领土，但是来自于《华尔街日报》，它可是有不一样的分析。他说，如果这一次以色列选择要占领黎巴嫩的领土，可能会重蹈覆辙，就是当年历史发生的事情。到底发生什么事？我们来稍微带观众朋友回顾一下。当时在1982年的时候，以色列它是借口要扫荡巴勒斯坦的解放组织来入侵黎巴嫩。就在同一年催生了真主党，在1982年这一年正式的诞生了。紧接着，真主党持续的在黎巴嫩境内攻击以色列，而且这个时间一久啊，就长达了18年，实施的是这种他们很擅长的游击战。接下来，以色列在2000年决定要正式结束对黎巴嫩南部的占领，但是谁知道，其实2000年宣布停止之后，没多久，2006年以色列又再一度的攻入了黎巴嫩境内。长达1个月的时间，真主党成功击毁了入侵的以色列，打死了当地超过121名的以色列士兵。真主党擅长的就是游击战，痛宰以色列在黎巴嫩的境内。这一次以色列进攻黎巴嫩，会不会重蹈覆辙当年历史所发生的这件事情？建南哥怎么看？首先，第一个，2006年呢，你不能说以色列被黎巴嫩打败。只是以色列他碰了一个钉子，他没有想到那个他地缘不熟。那黎巴嫩是靠自己的地缘优势那个。其实这2个国家来讲，说黎巴嫩你根本不可能跟以色列那个嘛。以色列很小，以色列还有2万平方公里啊，你黎巴嫩只有1万平方公里啊。以色列还有900万人啊，你有什么600万人的？所以你在那个地方，还有最重要一点的，没有国防科技就没有国防。黎巴嫩。你就看这是黎巴嫩这个爆炸，这个手机爆炸，这是一些高科技一些什么东西，这些你就会看出来，黎巴嫩它完全没有一个国防科技，好，所以这样，但是黎巴嫩本身要靠的什么？靠的就是有时候靠以色列靠美国，黎巴嫩靠伊朗嘛，靠这些国家嘛啊，但是你伊朗跟美国也不能比嘛，对不对？所以黎巴嫩本身是来讲是一个弱那个，但是这个黎巴嫩真主党就是他还是蛮带种的。不大怕死，他敢拼的。那所以这个以色列呢，那以色列上次来上了一次当以后，那以色列这次当然就小心谨慎了。所以他这次要慢慢那个。那至于他讲说啊，他这个至于他说他不会长期占领，这是先给自己预留后步。如果一占领不顺的话，就说我也本来没有要占领，是这个意思。但是那能占领他为什么不占领呢？他当年在那边弄了18年，对，跟你真主党对抗，他就是想要。但是想一个占领嘛，对。那现在就是你一个地缘优势，当初呢它是巷战的亏，那现在巷战会不会跟那个会不会跟那个加沙走廊一样，那个整个地下的通道呢？这个是他有点小心，因为他这次作战就碰到这种巷战跟地下通道这些他也很吃亏嘛。所以以色列这次很聪明，先不去，先不断的飞机炸你，导弹炸你。哦，他先炸你，把你一些东西都给你弄那个，然后再慢慢的就说谨慎为那个。上次学到经验上次他是整个就不怎么不这个一下进去嘛，进去那这整个就说这个伊拉克靠了那个黎巴嫩靠了他的地缘优势，还有这个在这些阿拉伯几个国家，这个整个来讲就是说，美国也好，以色列也好，能够培养的间谍，黎巴嫩是少的，伊朗不少。所以这个就是中间有很多呢，所以真正硬碰硬是，其实黎巴嫩对以色列是真的是不堪一击的，是但是呢，就中间因为它不是指2边的事情，不是这2个国家的事情，还牵涉很多周边的国家。那周边的国家会不会愿意看你黎巴嫩这样输掉呢？那伊朗现在已经讲了狠话，但是伊朗讲狠话会狠到什么程度呢？
这个还是后面要观察的。是，所以以色列也是在观察，是，所以他现在讲话不像以前那么狂妄。所以我不会给你占领了，我跟你怎么样是啊？他是这样，不能占他不占，能占他绝对不会放手。是好，接下来我们就来关注说，接着老大说的，接下来会发生这种全面在中东地区的战争吗？我们来看到以色列先后他已经击败了哈马斯嘛，然后再来就是重创了真主党，最后他其实要拿下来的敌人就是伊朗了。伊朗这个角色，我们来看到纳坦雅胡怎么说。9月30号，他直接向伊朗的人民喊话，他说：“我们以色列跟你们都是站在一起的，而且你们伊朗值得更好的领袖。”还说，当伊朗最终获得自由的那一刻，会比人们想象来得更早，一切都会不同。而且还盘点了，我们现在来看看伊朗跟以色列这个两边的军事力量到底现在有多悬殊。伊朗的部分，先来看到它有伊斯兰革命卫队12.5万人，政府军50万人，等于如果我们把它都算成正规军的话，大概是70万的一个正规军。另外呢，还有号称他们可以动员的人数是1260万人的巴斯基的民兵，这是伊朗的部分。以色列则是有17万的部队。现在来看到是17万的以色列正规军对上伊朗的70万的正规军，还有上千的这些民兵，真的有胜算吗？纳坦雅胡准备好了跟伊朗全面做开战吗？委员怎么看？纳坦雅胡是在对伊朗里面的亲美派喊话，因为伊朗自从他们伊斯兰革命之后，革命里上台就走向了反美的道路。事实上，伊朗的建国过程以及它的历史上的因素，基本上是培养出很庞大的亲美的力量。那这一次的伊朗的总统刚当选的这一位先生他基本上是中间偏亲美的。所以伊朗里面虽然是一直都是反美的力量当道，但是亲美的力量并没有被消灭，都一直是存在。纳坦雅胡是在对亲美的力量讲话，亲美最重要的力量就是伊朗的国防军。伊朗的革命卫队是反美的力量。而且在长期以来伊朗都把资源给革命卫队去发展什么飞弹部队啦，发展空军啦等等，但是陆军部队基本上都还是在这个国防军的手上。是，但是国防军这个已经被限制不能对外作战。所以如果说这个伊朗要跟以色列发生武力冲突或者战争，我们就问一件事情：那战场在哪里？两个相距1600公里，这不是一个小距离战场在哪里？要在约旦打吗？在叙利亚打吗？还是在伊拉克打？对伊朗来讲，跟以色列来讲都是没有意义的。所以要有陆军部队直接作战的可能性是不存在。那不存在的时候，你说有民兵有什么用？民兵又不会飞，又不会航海的，所以民兵你就扣除掉，对双方面都没有意义。以色列有民兵没有意义那再来陆军，我刚才讲了，陆地作战的战场你根本找不到。所以变成说，陆军双方面再多人也没有意义，那就剩下刚才李老大讲空军，那空军以色列是压倒性的优势是啊。那你说导弹，导弹伊朗是说他们有这个导弹，有那个导弹，有什么极音速超高音速导弹，他一直没有看过有什么效果，都是喊话。是不是喊话我不确定，只是没有看过他们拿出来试用过，连上一次在打这个以色列用的都是非常传统的导弹那种导弹以色列是有拦截能力的。当然说要100%拦截不可能，但是有拦截能力。可是问题来了，以色列这个导弹，据了解不在少数那对于这个美国来讲，又加上了一个美国的航空母舰就在阿拉伯海。阿拉伯海在哪里就是在伊朗的外海就像解放军的军舰在海峡中间一样距离是这么近，所以对伊朗来讲，他面对的美国航空母舰的威胁，他也毫无胜算对，所以飞弹、空军都不行。所以最后结果是什么？伊朗只能嘴炮不然能干什么？或者说再拿武器去支援胡塞组织或者是去支援，哈马斯大概已经挂了，没办法支援，已经被隔绝了那现在真主党再有作战能力的机会不高你打游击队是因为这个当年的以色列的总理一个叫做欧迈特一个2006年的欧迈特，那欧迈特是个很软弱的人。他没有任何太强大的政治欲望，想要当以色列的民族英雄。可纳坦雅胡有这种政治欲望他想当以色列民族英雄。如果他打败了、消灭了真主党跟哈马斯，他成为以色列的真主党，踏在很多人的鲜血之上。现在以色列内部指控他滥权贪腐收贿那一样也不可能成你怎么可能可以起诉一个民族英雄呢？所以这个纳坦雅胡基于他的内部的优势再加上刚才这个张教授讲对
这个国际局势好的不得了，对，美国也不敢管，欧洲没人敢管，对不对？而其他国家，其实我们可以很清楚的了解到，连沙特、阿联酋啊、埃及都乐见其成，他并没有任何嘴巴上反对，没有任何动作，因为他们跟真主党跟哈马斯之间的关系都很复杂，基本上敌对关系都以朋友关系。那既然是这种关系的话，他更没有理由伸出援手啦。是，那只是嘴巴上基于同样一个民族讲话而已。那这种千载难逢的机会，跟2006年这个以色列的内部政治，让他觉得我到底要不要派兵，都犹豫不决啊，所以几个坦克进去被打挂了。那华尔街可能没有注意到这个时间，现在的以色列是举国总动员，那没有人敢反对顶多只是说人质没有拿回来，你要负责。可是没有人反对他采取这些行动啊。是，换句话说，他全力集中，对外又有很多的空间，所以他这个打下真主党跟哈马斯会成就他个人的政治事业。那伊朗他喊话就是在唤醒那些亲美派的一些整天被压在地上的这种政治上的需要。那如果是真的伊朗动了，那以色列最后也只是动空军去轰炸而已嘛。那如果空军轰炸，伊朗的防空系统基本上挡不住。地缘政治、美中之争、战略价值、强权崛起、小国生存，现在与未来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脉动，全球观点尽在环球大战线。我们来看到另外一场战事发生在俄乌的战场。其实，在近期这个空袭行动已经有数十场了，在俄乌之间不断的轰炸。先来看到无人机的大战，乌克兰的方面，空军表示，俄罗斯在9月30号向乌克兰的11个州发射了无人机。那事实上，光是9月份做一个统计，俄罗斯连续33个夜晚对乌克兰发射，一共达到1300架的见证者无人机，也创下这个俄乌战争发生以来无人机袭击单月新高的记录了。面对俄罗斯的这场空袭，乌军当然也不会不动作。9月29号，集中100多架神风无人机做反击，打击俄罗斯的伏尔加格勒的大型军火库，但是却是没有击中的。好，我们看到俄罗斯做这么强烈的攻击，但是乌克兰它的回击是上百架无人机，却是一无所获。在这一场俄乌的无人机大战，最后会有俄军取得胜利吗？现在不光是在地面战，俄军在无人机的空中战场也取得了一个压倒性的优势吗？是这样吗？将军怎么看？我认为从几个优势来看，第一个，俄罗斯它有数量优势，因为俄罗斯从伊朗所获得的见证者136的这个无人机，它只要伊朗透过里海运送给俄罗斯，俄罗斯直接就组装就出来了。它的是火箭发射，然后是往复式的发动机，它的速度很慢，它速度只有180公里时速。见证的136啊，它有2大优势。第一个，它的就是便宜，一架才2万多美元。你现在算一算，因为打仗的话，它整个物价会上涨，它会抬高3万美元，不到100万，大概就是70、80万台币那么多哦，很便宜。你要不要拿防空飞弹去拦截这个见证者136？你非常不划算了。你可能一个防空飞弹的话，动不动的话就是我们讲的美金就是5万、10万块美金呢，很贵哎。你要不要去拦截？因为见证者136它有一个短板，就是说它飞得慢，它时速就是180公里那么慢。第二个，它噪音值很大，因为它是往复式发动机，往复式发动机有个缺点，速度又慢，然后噪音又大，你就看着它过去，但是你不好打。这问题是在这个地方啊！你要不要拿飞弹？拿飞弹打俄罗斯，反正我多，我就把你的防空飞弹消耗掉，因为我便宜，本小效高。你乌克兰要不要？马上防空飞弹就没有了，是这个样。然后我们也可以看呢，这个是无人机大战。对，无人机大战的话，现在的是这个俄罗斯的它的国内的雷达系统完整，乌克兰的雷达系统瘫痪，那你怎么样去找见证者136？见证者136它多大的？它的长度是3.5公尺，宽度2.5公尺，也算是一个这种小型的飞机哦。你想想看，3.5公尺就是像你的汽车的这种长度，那宽度呢2.5公尺像你汽车的宽度，但是它扁扁的。你就看一个汽车的大小，一个就是你私家车的大小，但是它扁扁的，因为它是飞机，它不回收的，它火箭发射完毕之后就看到螺旋桨在那边转就过去了，速度慢，声音又大，让你看到，那你要不要打它？那第二个就是我们讲的快炮，
防空快炮现在俄罗斯防空快炮还很完整哦，防空快炮所以每次乌克兰拿无人机打俄罗斯的时候，那不是防空快炮击了，那个俄罗斯他不拿飞弹去打这个乌克兰的这些无人机，他拿防空快炮，咣一个弹幕掉下来，对，就这样，他不拿防空飞弹，因为防空飞弹贵，消耗就没有了。但是到乌克兰那边去的，俄罗斯拿歼阵136给他的时候，乌克兰是拿飞弹打，他雷达已经没有了，然后他的防空飞弹也不适合，因为太浪费了。那现在就是那你要不要怎么样去拦截它？所以他每次都达到目标了，因为乌克兰雷达系统出问题，乌克兰的这个防空飞弹数量不够，那歼阵136就过去，又那么便宜，它就不回收了，就直接就过去了。而且俄米歼136啊，它是靠机动的，它那个车子一装啊，就是6发就出去了，送就出去了。那这样的话，对乌克兰讲毫无招架之力。所以这个俄罗斯原则上选用这个无人机来看的话，它是一个在战场上它是有规划的，而且这个俄罗斯正面广，不怕乌克兰来打。你注意看那个拳击手要打拳击的时候，真正厉害拳手他不防卫，你给他过来，他直接过去，因为我够大，我够长，我的颈够粗，你打我趁你在出拳的时候他也出，因为在出拳的时候人是没有防备的，因为拳已经出去了，他就过来。你注意看打拳是这个样，那同样的俄罗斯就这样，他不怕你打，我那么大，我的整个作战正面广。我的武器弹药屯组是分散，那对乌克兰来讲，乌克兰只剩下他已经残破了，剩下几个重要的军事据点马上被标定，被这个2比236不回收，直接自杀攻击下去。那这样的话，每次有点有生战力形成的时候，乌克兰有生战力形成就被俄罗斯轰炸，对，所以让乌克兰没有招架之力，他想要去恢复他的战力，来强化他的有生战力，但是问题是都会造成后继乏力，变成这个状况，因为乌克兰作战正面小，那个。俄罗斯对乌克兰是实施向心攻击，是属于包围式的作战。那这样的话，整个来看的话，变成无人机大战。俄罗斯在这一方面，在数量上，在作战正面上，在雷达跟防空快炮上面，是比乌克兰在这一方面技高一筹。好，所以俄罗斯除了透过它的见证者这种效能高啊、成本低、用包围的方式来消耗乌克兰之外，其实它在空优的部分还另外派出的是它最先进的Su-57的战机，也是它重要的空中主力。我们来看到乌克兰的空军，它特别表示说，俄罗斯9月份对乌克兰进行超过40次的空袭，这当中Su-57战机配备了2款飞弹。画面上我们看到第一款 KH-69逆中巡弋飞弹，跟另外一款这个是辐射飞弹。那我们现在来看到第一款 KH-69这个专门的攻击的是小型的，还有这些坚固的目标，射程比较短，290公里。另外一个反辐射的飞弹，画面上我们看到这一款，则是可以射到比较远的240公里，摧毁对手的整个雷达系统。在战力上，我们看到乌克兰这边接下来会有 F-16对上俄罗斯的Su-57，战力上Su-57能占有多大的优势？建南哥怎么看？首先这两个的比啊，就说第一个，就说这个 F-16是3代机的。那你这个俄罗斯的Su-57，俄罗斯说它是5代机了，然后欧美认为说它是4代机了，啊，不管怎么样，它总是比你高一个层次嘛，这是值的问题。第二个讲量的问题，俄罗斯这个Su-57本来是准备2020年要能够有60架，但是有许多问题没有达到，但它现在还是有好像42架架左右。那你现在 F-16给乌克兰的几架？10架。所以你的量在值，你这个都不能那个啊。但是呢，最让人惊讶的是这一次，他的10架，第一架是自己把自己打掉了，然后后来呢，就在9月26号那一天呢，他整个被俄罗斯就打了至少是2架，那俄罗斯也说4架了，不管怎么样，打了这一架，而且打架最惊讶的是什么？不是Su-57打的，是米格31啊，米格31。理论上，米格31不能够比几代，因为米格31它是拦截机，不是攻击攻击机，拦截跟攻击是不一样的，就攻击才分1代、2代、3代、4代，它是，但是一般把它比较，它是2代而已。你 F-16是3代，它是2代，然后呢，就更让他们惊讶，就是说它呢打的呢，它不是空对空导弹，不是你那个导弹，它是用匕首高超音速导弹。所以你就可以就是说，俄罗斯它整个在战术在研究方面它是战斗民族，还是知道这个刀该在哪里下，是怎么样可以砍到要害，
他是蛮清楚的。是，所以现在在目前来讲的话，在空优，你除非后面的 F16你再进来嘛，你来看进来多少嘛，那么目前来讲，在空优那个他是没有办法跟那个的。尤其刚刚将军讲，他这个乌克兰，你整个很多什么基地什么都被俄罗斯炸掉了，所以你不可能有空优了。是好，李老大带我们看到这个俄罗斯战斗民族，其实接下来普丁的计划还不止如此而已，接下来要再增加的是他的国防预算，还有他的新兵的招募。我们来看到细节，是俄罗斯在9月30号这一天特别公布的一个它的预算草案显示接下来明年份2025国防的开支会再提高30%，达到13.5兆卢布，换算美元是1450亿美元，再加上其他的国内安全支出，将会占俄罗斯政府明年总预算光是国防支出就高达了40%左右，创下苏联解体后的最高纪录。同时间，普丁还说了，他下令在秋天要来征召133000名的新兵。要在投入在队伍当中，这些资源会成为压垮乌军的最后一根稻草吗？面对俄军现在来势汹汹，兵力军费都增加，泽伦斯基还能够撑多久？委员怎么看？看比例是俄罗斯好像军费增加很多但是看金额其实还好。为什么？俄罗斯才花了1450亿美元。有一个国家更多。中国大陆在今年讲明年要花2400亿美元，比俄罗斯整整多了1000亿美元。然后还有一个国家更多，美国9100亿美元，又是中国的好几倍。所以从比例上看起来是很吓人。是，但是从金额来看，其实在大国里面它算最少的。是。可是它最少的时候，它的武力并没有最少，因为它有一个全世界最大的核子武器库。所以让它占了很大的优势再加上它的陆军经营的费用比美军便宜很多，所以也占了很大的优势那我们来看看他说这个占总预算40%，但占它的 GDP 多少？6.2%。如果以占 GDP 的比例，它现在是全世界这些大国里面比例最高的。中国你看它花2400亿它才1.7%。我在开玩笑说，中国是全世界最和平的国家，怎么军费这么省花了2400亿才花了1.7% 的 GDP。可是美国不一样，美国已经3.8% 所以看得出来说，好像是俄罗斯6.2% 的 GDP 已经非常高了。可是并不影响它经济成长，因为它的经济结构跟别人不太一样。我经常开玩笑说，他是谁？它就是一个头上装着核子武器的沙烏地阿拉伯它的油源是全世界第2大的，它的粮食全世界第3大的，那比美国差不了多少所以一个有粮食，一个有石油，有天然气，然后还有全世界最庞大的水力发电厂之一所以你可以知道说这个国家是独天得货。那只要经营得好，它就是有这个实力。那你应对乌克兰现在什么都没有乌克兰的重工业几乎还有矿工，那个矿产几乎全部在乌东，现在已经都是被俄罗斯控制了，所以乌克兰剩下就是农产品了。那农产品平常心讲卖不了多少钱所以对于乌克兰来讲，这个国家事实上已经亡国了那乌东战争很快就会结束，大概明年春天就结束了，因为红军城乌利达也快被打下来了，这几个战略要地被打下来，乌克兰的军队要么被歼灭，要么就要撤回到乌西它已经没有什么空间。那为什么要编这么庞大的预算，可以压倒性的，就是要跟你欧洲对赌你欧洲还有多少钱给乌克兰？大概欧洲也是有气无力的。美国呢，现在川普听说不给钱，那不是更惨？那乌克兰已经没有钱，因为乌克兰现在军队都是领美国人的薪水、欧洲人的薪水那一个不领没有薪水领的军队，自然就瓦解了。那我觉得这么多，不排除他下一步要用军力来围困基辅，要基辅达到所谓去军事化，那么去这个纳粹化这样的一个目标。好，谢谢委员。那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地缘政治、美中之争、战略价值、强权崛起、小国生存。现在与未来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脉动，全球观点尽在环球大战线。
好，这一节我们来特别关心的是《华尔街日报》的报道，还有这些外媒做的报道。高盛的全球市场部的董事总经理这一位是鲁布纳，26日在给客户的报告中特别提到了中国股市的部分。他说，近日走势实在很强劲，尤其呢，他观察是在美国总统大选结束之后，中国股市应该会在11、12月份呢，就会成为投资者的最热门交易对象。我们来看到9月30日，也就是11长假开始前的最后一个交易日，上证指数的部分收在3336.5点，大涨幅度大约达到了8%左右的一个幅度。另外，深圳成指同样的暴涨幅度达到了10%，创业板更是骤涨了大约有15%这样子的一个亮眼成绩。陆股一天成交金额已经超过了11兆元，刷新历史纪录。外资也看好接下来，难道持续的就是要迈向疯狂的大牛市了吗？这一节我们要来探讨大陆金融刺激之下，大笔资金逐渐从股市不断的流出，接下来还会往经济的火车头房地产走吗？中国政府今年的目标 GDP 保五真的有望吗？我们来看到先前人行行长潘功胜公开表示，首期互换便利操作规模是人民币达到了5000亿，他说未来可以视情况是不是要来再持续的做加码。为什么市场这么的反应激烈，甚至外溢到了整个外资的部分去？潘功胜和证监会主席吴清备妥的第2、第3个都是5000亿元，什么时候可能还会再继续的投入呢？委员怎么看？中国政府终于用对人了哈！以前中国政府在派人当人民银行就是领导人的时候，上一任是什么？还是念哲学的啊？他说他有开放的哲学，所以我去当央行的行长来管央行，我看了都快晕倒了哈！所以难怪过去的央行整天都被我骂哈。但是现在终于找到专业人士哈来担任央妈的负责人。潘功胜，我给他很高的评价。他推的这个互换便利啊，简单讲就是把股票守在央行，就是把很多机关手上的股票全部守在央行。因为中国大陆的股市已经在低档走很久了，为什么走这么久？包括香港股市，原因很简单，就是筹码一大堆，动不动上市公司就一大堆大公司，可是资金没有相对成长啊。那相对的筹码多资金少，它一路往下滑嘛。再加上外资撤退，什么中美斗争啊等等啊，他们一看，哇，美元利息又高，所以这个环境底下造成它。但是现在呀，潘功胜这一招直截了当的超漂亮的外科手术，可以说是直接的盖火锅。套票怎么盖火锅呢？它所谓互换便利，简单讲就是说，要所有的证券公司、基金公司、保险公司拥有股票最多的这些非银行的金融机构，你们把股票拿来给我央行保管，市场筹码就没有了。那我拿什么给你？我不是借钱给你，我跟你换中国政府的国债，所以你们每次手上有一大堆国债，那这些人拿到国债，股票筹码被锁起来，一锁就是5000亿啊。然后你5000亿的国债，其实在中国来讲是小钱，那这些就会拿去跟银行在变现金，跟银行变现金的时候，这些钱拿来以后，这些公司也只能买股票啊，也不能做别的事，所以又到市场里面去买股票。那聪明的人就会知道说，资金一下增了5000亿元，然后股票一下守住了5000亿元，所以我给他高度的赞美，就说这是中国式的量化宽松，太漂亮的一招。那他还跟你讲说5000亿不够，后面还有那这个还有2个5000亿哦，这一下子还得了啊！所以这些懂这个资本市场呢，一看，你看那个高盛前几天还在唱衰中国啊，他现在马上变脸了，哎呀，我们进去太晚了哦，就是这个德行啊。他讲那一句话就是我们进去太晚了啊，所以而且现在美元又要降息，开始降息循环，降到明年啊，所以钱呢离开美元啊，跑去哪里？日币跑去，不是日币。就是什么？就是人民币啊，它不会跑去欧元啊，因为欧洲乱成那一团，谁敢跑去欧元啊？所以这个样子一来的话，中国的股市就会很快的离开。那我的判断中国股市未来会上多少？现在上个1000点到4500，大概没什么太大的困难哦。我都会这么想啊。你看华尔街那些人谁不会这样想，对不对哈？你看嘛，那个连房地产股票都涨得有点离奇啊。像那个福建一个小型的。这个宝龙地产的在香港上市，它消息一公布，一天涨了25%，哪有这种涨法？然后那个广东有一个小公司的地产商，你们不要直接想什么恒大、什么碧桂好吧？这个广东地产商叫澳元啊，更绝，一天涨了150%，我这个什么个涨法啊？所以表示说，大家觉得房地产的最差的时机也已经过了哦。所以我一开始在今年一直到现在一直强调
中国只要降息、松绑、开放那这个一推动的话中国应该会离开泥淖然后要经济增长率超过5不是难题。可是每个人骂我说人家都4.7，你一个人说5，现在没有人敢跟我对赌了，对，所以呢，这财富效果一产生的话，老百姓觉得我守在房地产的钱有希望解套，我守在股票的钱有希望解套。就比较敢去上比较贵的馆子嘛，不会老是吃那个烧烤嘛，对不对？所以整个经济就会活络过来。是，所以我不得不说，这个习近平终于用对人了，用到潘公司这种一辈子在金融圈打滚的，他才知道怎么开刀了那拜托以后不要再找什么哲学家来当央行的管理员，好不好？好，通常这个金融市场会率先反映实体市场的表现。那现在地产股已经率先反映了嘛？接下来我们要看实体的房地产市场，在这个政策利多下，是不是真的能够得到具体的这个提振？其实，在这次的假期前的这个11假期，中国人民银行也公告了说，落实房地产的新政策，这当中包括了主要的商业银行在10月底会完成下调存量个人的住房贷款利率。另外3个地方，广州、上海、深圳也宣布取消或者是放宽房市的限购措施。在这个激励的措施之下，这个不动产的全球公司来访就特别表示说，11长假之后可以看到中国房市销量可能会出现小阳春哦。那央视也指出，一系列的政策之下，让房贷的比率和首付比率都下滑到历史低点。渴望受惠的包括了大陆的5000万户的家庭，1.5亿人口，可以为房贷家庭节约支出达到人民币1500亿元。好，请教黎大哥，您怎么看？现在其实普惠经济，还有刚需，还有着重不炒房等等，接下来哪一些地方的房市渴望复苏？其实我们讲说，人家讲一个人的运一个先天运，就你现在一个后天是你的努力。其实最重要一个运是周天运，你周边的环境。周边的环境是什么样，你的运就要开始起来在什么样。那整个在这一次来讲的话，整个就说中国大陆应该是说熬了很多年，他就是跟美国这个美元这个金融战，他在那边熬的时候，当然很多都被压住了。都被压住，那现在这种美联储开始减息了，这个就开始就说开始就说这个开始出现了一些这个晨曦这种阳光，但这个晨曦早上这个太阳慢慢还是会升到中间的，但这也可能说情况不好吧，出来没2个小时又碰到大雨台风啊，这个很难说。但是整个在大格局来讲的话，就是说这个有时候就是这个刚刚讲说他这个钱到哪里去了？钱有的想说美国就还是会有很多钱。但是很多人会想从美国走是有，但是想进入中国的也会有，到日本都不一定，因为日本后面股票是跌，那日本股票为什么跌？就是外资把股票放掉了嘛，要到中国来投资了嘛，所以才会把股票放出去嘛，所以这个在目前是看好一个中国的，但是我是觉得，我不晓得我不这个要问蔡委员这个专家了，这个看股票会一下卖了几上兆。这个有这么大的这个，当然另外没有推，就说再过1-2个月是中国股市是牛市了，他们在进入牛市但是你讲的房地产还有一个怎么看呢？你就看有很多股这个原料的股涨了有4%以上，那为什么原料股？就表示你要建设，你要盖房子需要材料嘛，那你现在宽松是有个好处，因为宽松房子我们这样谁需要房子卖给谁，那个不是。建商的那个，谁需要囤房子的卖给谁，谁的投资房子卖给谁？那你以前规定你只能有1户，只能有2户，那谁敢去买啊？但是你现在放开了，所以就很多人就比较买。但是不要说1-2年前，大陆就有些地方已经宽松了，可是宽松反而房价更跌，为什么？大环境不对。那现在是大环境整个起来，但是呢，将来的大陆哪个地区房子，并不是全中国的房子都会看好。还是要看地区，有的最起码就是你看看你这个地区的这个 GDP， 你这个军的 GDP 超过国家平均的，你可以买房子。如果你这个地方 GDP 不如国家平均的，你最好不要乱在这个地方整个下手。那么大陆现在为了大陆常常一个政策都要抢政绩，那现在你说宽松什么？但是目前有一个地方我觉得它很特殊的，好像是杭州。他是只要在我这买房子就有户口，大陆人买房子容易报户口很难对，很多地方他没有地方户口，小孩读书什么都困难了。结果他现在就说，你在我这买房子就有户口，那是不是很多？
很多人就会想到，因为那个杭州也不错啊，有西湖啊，有什么啊，那会不会是想到这里来买了？但是这个怎么样，人怎么想的我们不知道，有钱人是怎么想？因为我是穷人，如果穷人的想法不一定是我不是穷人，我都一般了啊，那总是不是像这些有钱玩这个的人，玩股票投资、玩房地产投资，他们想法我们不太知道，这个还是一定要看，但是大运势，周天的运势是往好的方向走，对中国大陆来讲。好，大格局下，如果房市、股市都呈现比较相对乐观的话，我们就看到今年2024最后一季会是乐观的吗？现在网络上声量有2种看法，我们可不可以请将军，我们1分钟就好，谢谢将军。我认为这基本上是乐观的，因为我们可以从外环境跟内环境来看。第一个外环境，美国从上一任的川普总统到这一任的拜登8年了，跟中国大陆的这个经济战、贸易战、金融战，结果所能产生的效果是有限的。中国大陆在这一方面经过8年这方面的考验，好像也没什么大问题出现。所以外环境对中国大陆来讲影响并不大。那中国大陆在2023年去年的时候，贸易顺差是8200亿美元，所以应该来看中国大陆的经济的表现上是没问题的。那我们看内环境，内环境要把我们经济的循环4现象啊，从这个衰退期啊，到萧条期啊，然后到复苏期啊，到繁荣期，它是这个曲线一直在跑。那现在既然都萧条期都已经结束了，就是复苏期，复苏期它的曲线是向上。那对中国大陆来看，我认为它有4个条件是有利。第一个，中国大陆 GDP 是13000块美元每一个人，它成长的空间大，那换句话说，它的整个经济的这个是有利的。因为如果到天花板，那成长空间太小，被受压缩。第二个现象呢，中国的宏观调控，因为中国的国家企业、国有企业，包括公营企业，还包括公共企业，加起来它大的话宏观调控快，因为这是国家机器，调整的话一条边下来，它整个都可以做很好的管控。第二个优势，第3个优势，交通优势，因为大陆毕竟幅员广大，它的这公路运输、铁路运输、高铁运输，高铁4.6万。对不对？铁路运输16万，那公路运输160万公里，那么多四通八达的在那边，所以这样子啊，能够促进它的繁荣，带动，因为交通就是繁荣的一个最基本的条件。另外一个不要忘了，还有一个就是我们讲的这个观光景点。去年中国大陆啊，做出国总共4亿2400多万，出国来人次，大陆从国外到大陆来观光旅游的外国人口是3500多万，那这样换句话说。观光跟交通这一方面呢，也是一个经济带动的一个火车头。是，它在这一方面状况也不错。最后一个讲房地产，房地产是经济火车头带动，因为它所有周边这些产品、这些钢啊、这些家具啊，都要去买。那房地产现在开始活络了，一活络之后，带动了其他相关的产业企业也都会进步。那所以来看，那个中国大陆第4季原则上是基本上是乐观的。谢谢将军。好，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地缘政治。美中之争，战略价值，强权崛起，小国生存。现在与未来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脉动，全球观点尽在环球大战线。好，这一节我们来关心产业的消息，这是来自于路透社引述知情人士做的报道。现在呢，热门短影音平台 TikTok 的中国母公司字节跳动计划，以华为晶片为主，接下来要开发一套是人工智慧 AI 语言模型。知情人士做分析说，字节跳动在 AI 的这一场竞争大赛当中，下一步就是要来使用的是华为升腾910的B 的晶片来训练他们自己的大语言模型了。目前字节跳动其实已经在使用华为的升腾910B 了，但是呢，目前为止进行的都是比较一些低计算需求的任务来进行这个需求的任务哦。所以我们看到华为的升腾910B 先前已经获得了腾讯啊、百度的订单，如今再加入字节跳动。字节跳动它到底需求是什么？以企业需求还有市场的面向做评估，华为它这么做一个选择华为主要的原因是什么？委员怎么看？华为从通信设备到通信晶片，然后最后到了手机晶片，现在到了 AI GPU 的晶片。AI 的 GPU 就是速度非常快的一种图形处理器，我们叫 AI GPU 啊。那不可否认的啦，这个是对未来的所谓的 AI 模型啊、AI 功能的运用很有强大的影响力。那当红的晶片呢，就是辉达的 A100。那辉达的 A100又被禁止进入中国大陆，所以啊，这个机会就给了华为。
华为的晶片设计能力是一把罩的，可是中国大陆困于整个晶片的制造设备，所以使得晶片的制造系统就卡住了，出了问题。那现在在华为跟那个中芯国际的努力底下，已经能够用 DUV 来生产这些需要用 EUV 才能够生产的 AI GPU。那所以推出了升腾910B， 它对应的就是辉达的什么？就是对应辉达的 A100啊。那用这个来训练，可是不可否认，现在面对一个问题哈，就是中芯国际用传统的 DUV 来生产，需要34道工序。但如果用 EUV 只要9道工序，差了很多，所以相对的良率会降低，对，然后这个机器容易损坏，然后再加上成本会变高，啊，那这个中芯国际都发生了，他们在什么努力克服？那有好玩的地方就是说，做出来成本这么高，还是比辉达的便宜，辉达的利润很高，就变成中芯国际赚不到钱，所以就是。那就要靠中国政府哈，你自己看着办，该补贴就补贴，就是有这么一个很独特的现象，在中国就发生了。那中国这个政府呢，这个很理解这个问题哈，所以他就说要求比较容易赚到钱的汽车晶片，汽车晶片不要 AI 那么精密啊，要求汽车都采用中国自己生产的。那当然就让这个中芯国际有一个很大的裁员，来支撑它 AI GPU 不赚钱。甚至可能还赔钱的一个困境啊！不要以为晶片赔钱哦，这样赔钱很严重啊！我举个例子哈，台积电做同样的晶片，一片可以赚4500块美金，Intel 一片哦，同样的晶片赔6900块，因为它的良率低了一塌糊涂啊，它良率更不到2成啊，而且它政府补贴给它又在烧光了，所以这个行业就是烧钱的行业，你赚就赚很多，赔就赔很多，但是。910B 的晶片是训练用的，还不是主战场。主战场是这个华为的升腾910C，910C 是冲着谁来的？冲着这个辉达的 Blackwell 的 B20来的。它的主力是 B200，但是它现在有一个比较降规版 B20，专门卖给中国。就美国商务部还不同意啊，不同意刚好就给华为设计出。升腾910C 才是真正的主力晶片，也是市场的主力。那目前双华为还在竞争当中，听说订单不错。那如果订单不错啊，这个华为的设计就能够活得过来，然后那个中芯国际也活得过来哈。那所以下一场其实更大的竞争就是在升腾910B 啊，据说设计已经都完成了，也就是中国设计能力没有问题，可是在设备的发展上面呢。就落后这个荷兰很多啊，所以现在正在攻克当中。我们只能期待他在明后年能够顺利完成这么一个重大挑战。我经常就是喜欢跟他们开玩笑，你那个嫦娥都能够送上月亮了，你这个荷兰的东西你不能复制出来，这个对咱们中国祖先很难交代。好，中国要实现晶片自主，刚刚委员特别帮我们提到说，这个华为跟中芯的部分哦，在车企，中国政府就呼吁自己的车企说，未来就是买自己华为跟中芯的晶片。有关于 AI 在车用的晶片，等一下请将军来继续帮我们看。我们先来做一个美中 AI 晶片的一个大比较好了，这是来自史丹佛大学发布的这个2024人工智慧指数的报告。他现在说呢，全球已授权人工智慧专利的部分超过60%来自大陆，那美国占比20%。那以专利授权总数来说，中国目前是美国的3倍。再来看到是机器学习的模型总数，排名前3名国家分别是美国、中国跟法国。美国有61个著名的机器学习模型，中国则是有15个。好，所以中国现在在 AI 专利第一，机器学习模型第2。以这个中国整体在 AI 的总实力来说，还是在前段班。没有回答的话，还可以继续的走得更远吗？黎大哥怎么看？我觉得中国在这个 AI 这个，它除了目前的实力以外，它可能最重要就是它的一个潜力，就它全来研究这个它整个后面就是讲它有一个强大的人口，强大的一个政府的支撑，或者它政府的力量很强，它要做什么就可以真正好好去做。你大家今年这个今年中大陆的国庆了，很多人都看今年讲有阅兵，就今年没有阅兵。但是昨天晚上，全世界都很震惊的，
是深圳的中国大陆无人机表演，就中国大陆的无人机表演是1万架无人机，1万架无人机它排出了什么东西呢？排出了这个天空之城、宇宙战舰、空中航母、神舟登月，还有这个华夏骑士，国庆快乐，1万架无人机啊！你今天我们讲战争，讲乌克兰跟俄罗斯的无人机，他们很少有主权作战的哦，都单架去炸这个，单架去炸这个。那当年美国弄了说能够有100架一起，这个以为是很了不起的。后来中国后来动了150架，这一次中国1万架。那这个不是那么简单的，1万架无人机完全没有只会在上面排，而且它排的是那种整个不是简单的画面，整个画面。所以这个考虑就是说，它整个在这个 AI 这方面的这个功能啊，那当然它也有短板，但是依它的短板啊，就说那个蔡委员讲的很对了，那荷兰人弄你这个会搞不出来吗？对不对？所以当时他的光刻机，光刻机他们讲的荷兰研制从无到有是7年了，所以对，但是中国是应该是5年可以搞出来。好啊，所以这个好，那我们继续请教将军，刚刚特别讲到这个车业 AI 的应用前景，你又如何看？你看就是那个美中这个科技战，知道你包含了这个 H100被禁，H800被禁。原来的 A100被禁，原来的 A800也早就被禁了。你这样的话，这科技战会让中国大陆感觉到好像这个是不是要继续这个用这个 H220呢？220哪一天被禁呢？对啊，那所以干脆自己来做嘛，最重要是自己来嘛。当然了，这个我们所讲到的这个辉达啊，它这个在算力跟记忆体，它算力快。第二个，它的记忆体它容量大，它有这方面的优势。但是问题是有一餐没一餐的。你到底是你会拿不定拿不稳，那最好自己来啊。那自己来的话，所以中国大陆在这方面，它有核心的晶片技术，以及它能够降低成本，那将来市场更大。那干脆自己来嘛，自己来做嘛。这样的话，你一些被动的被管控、被控制住，你现在不如主动的研发跟突破啊。那中国大陆可以第一个它有人才，人才有；第二个资金，有人才你要有资金的，资金愿意投入。小鹏汽车也是要投入资金，它也是投入资金嘛。第三个市场要够大，你市场如果才是回本了嘛，那这样子回本的话就可以把这个钱大力投入。不然的话，如果市场不够大，你万一投入了研发，投入了人才，结果你这个资金没办法，市场不够，没办法回收，那你是不是会造成亏本，造成这个投资的风险？所以中国大陆讲，那我干脆自己做，不要受制于人了。所以我想，中国大陆，而且汽车的这边是要，它强调的是耐用，强调的是能够用得久，那就是成熟制程。它不要尖端制。